就是蛮吓一跳，因为我看他的手指，他的手指跟一般的学钢琴的不一样，但是他弹的那个声音，哦，好好听，他很会分这个层次，所以我觉得，我心里有一点矛盾，就是他好像他是受到非常非常好的教育，可是同时好像也没有什么教育，就是他的手就是真的是不是那种典型的要手指要卷起来，所以我觉得很妙是这个学生，他明明的是有这个天分，但是要怎么教他，就是一定会跟一个一般的学生不一样。